上一集我告诉你，欧尔班一倒，欧洲拆掉了唯一的刹车片。世界根本不是三足鼎立，而是美国制定规则，欧洲执行规则，小国套利规则的残酷新格局。但今天我要讲的更狠、更底层、更颠覆认知。欧尔班败选不只是匈牙利换总统，他是二战后欧洲秩序总崩塌，是全球规则的彻底洗牌。本期视频我会一次性讲透5大终极问题。欧洲与俄罗斯会从斗气走向彻底断交吗？欧洲与美国会从盟友变成纯粹的附庸？欧洲与中东会从依赖变成被收割吗？欧洲与中国会从合作走向全面脱钩？欧洲狂奔会不会把世界拖入三战？看完你会明白，规则变了，你的命运也会跟着改变。我是不爱放大招大招，欢迎来到老友记。先给你们一句最扎心的结论：欧尔班不是一个人，他是欧洲最后的理性的身影。他一倒，欧洲正式放弃了战略自主，全面交出规则制定权。道德经讲：知人者智，自知者明，胜人者有力，自胜者强。欧洲现在既不知人，也不自知，更不自胜。他以为拔掉刺儿头就能统一强大，实则是自废武功，自断后路，自入险地。全球规则底层逻辑从此彻底改变。以前呢，欧洲左右逢源，美俄之间通吃；现在呢，欧洲单边倒美，彻底锁死对俄路线。以前欧洲经济优先，能源、贸易、民生第一；现在呢，欧洲意识形态优先，安全、财富、未来全放弃。这在兵法里叫什么？用兵之害，忧郁最大；三军之灾，生于狐疑。可胜者攻也，不可胜者守也。欧洲现在不攻不守不犹豫不狐疑，他直接无脑冲锋，这是比犹豫更可怕的灾难。欧洲跟俄罗斯从斗而不破到死敌无退路，全网都在说欧洲对俄更强硬。我告诉你，不是更强硬，是彻底没有退路，直接把俄罗斯逼到了只能站的死角。以前的规则，也就是欧尔班时代，斗而不破，留一线生机。匈牙利一票否决，欧盟制裁永远不彻底。俄罗斯的天然气经过匈牙利输送，欧洲能源不断供。欧洲嘴上反俄，私下买油买气挣大钱。俄罗斯留欧洲后门，不把事情做绝，这叫两虎相争，必有一伤，留得一线，他日好相见。现在的规则呢？欧尔班倒台以后，全面切割，不死不休，对俄制裁层层加码，要把俄罗斯经济彻底锁死。能源全面切断，俄欧经济纽带彻底撕碎，军事援助无限升级，坦克、导弹甚至士兵都可能进场，外交全面断交，把俄罗斯逼成欧洲公敌。孙子兵法曰过：穷寇莫追，为师必缺。你把人逼到绝路，不留缺口，双方只能拼死一战，最终结局欧洲亲手制造永久敌人。而俄罗斯的选择只有2个：认输崩溃，这肯定是不可能；向东突围，联合全球南方，死磕西方。欧洲呢，赢了一时的政治正确，却制造了一个100年死敌。这不是对抗，这是自掘坟墓。第2重规则改写欧洲跟美国的关系从平等伙伴到纯附庸。很多人还活在梦里，欧洲变强了，欧洲要独立，大错特错。欧尔班倒台，欧洲彻底沦为美国的殖民地 2.0。以前的规则是什么？欧洲有脾气，有筹码，有退路。欧尔班带头反美，公开骂欧盟正在变成美国的附庸，一点面子都不给。欧洲内部亲俄、中立、亲美三派互相平衡，互相牵制。美国不敢过分逼迫，生怕把欧洲逼反。那时候欧洲是真玩家，能跟美国谈条件，要利益，保自主。不高兴就拖方案，就喊战略自主，就不掏钱。现在的规则呢？美国说1，欧洲不敢说2。原乌金俄，美国定，欧洲只能掏钱；对俄政策，美国定，欧洲只能执行；军事部署呢，美国定，欧洲只能配合；科技、金融、安全全面绑死在美国身上。这就是规则制定者跟规则执行者的真实关系。欧洲不是更独立，而是被锁得更死。论语讲君子不器，说君子不能变成别人的工具。
欧洲现在就是美国最顺手的武器，钱包、炮灰。战国策更直白，伴君如伴虎，以强如以兵。靠美国保护就像踩在薄冰上，冰一化，欧洲先被淹死。重点来了，最近很多人很兴奋，你看西班牙、法国、意大利都在喊不援乌、不掏钱、不打仗，是不是欧洲要反抗美国了？是不是附庸格局要破了？直接给你一句最扎心、最刁钻的结论：这种声音会响一阵子，但撑不了太久，更改变不了大局。西班牙这波不是反抗的开始，而是回光返照的杂音。为什么敢这么肯定？给你拆3层最现实的逻辑，听完你就懂。第一，西班牙反对的不是美国路线，反对的是自己掏钱。西班牙、法国、意大利喊的是什么呀？不想再给乌克兰送钱，不想再增加债务，不想国防开支占到 GDP 2%，不想被拖入战争。听起来很硬气，对不对？但你仔细一看，他们反对的是成本，不是路线。他们不是反对跟着美国走，他们只是不想为美国的战略买单。这在兵法里叫啥？利可共而不可独，患可避而不可同。好处想要，代价不想扛。这不是造反，这就是撒娇式的讨价还价。第二，欧洲没有替代路线，反对完了还得回到美国的怀里。西班牙能脱离北约吗？不能。能脱离美元体系吗？不能。能脱离美国能源安全保护吗？也不能。能自己单独跟俄罗斯和好吗？更不敢。所以他们的反对只有情绪，没有出路；只有抱怨，没有方案。道德经讲，有无相生，难易相成。你没有替代方案，你的反对就毫无意义。喊完、闹完、舆论完，最后还是美国说啥，欧洲做啥。第三，欧盟已经发明绕开否决的机制，少数声音彻底没用。以前欧尔班能拦，是因为欧盟讲一票否决。现在欧盟学精了，直接启动强化合作程序，24国同意就可以绕开反对者强行通过。匈牙利、斯洛伐克拦900亿援乌，欧盟直接绕开；西班牙、法国反对债务，欧盟也直接绕开。这意味着什么？以后欧洲内部任何反对的声音都会被程序直接给吃掉。你的声音再大，回响再响，到投票那一刻直接就没了。第四美国的惩罚手段，欧洲根本就扛不住。你真以为西班牙敢硬扛到底吗？美国一招就能让欧洲闭嘴，威胁贸易制裁，威胁切断情报共享，威胁撤出驻军，威胁冻结金融通道。西班牙、法国、意大利国内的经济烂，债务高，通胀稳不住，根本不敢跟美国真正翻脸。孙子兵法讲，屈人之兵而非战也，拔人之城而非攻也。美国根本就不用打，只要施压，欧洲立刻就软。所以得出的结论，西班牙的声音能响多久？给你个精准也敢说的判断吗？短期内会响，中期变弱，长期消失。最多撑过这一波舆论，3个月后一切照旧。因为他们反对的是钱不是路线。他们没有替代的方案，离不开美国。欧盟的机制已经可以绕开少数派，美国一施压，他们立刻就怂。这种声音不是欧洲觉醒，而是附庸疼了叫2声，叫完了还得继续干活，继续掏钱，继续执行。再看第3重规则改写，欧洲跟中东的关系，从能源伙伴到被宰的羔羊。你以为欧洲摆脱俄罗斯就自由了吗？真相是刚出虎口又入狼窝。欧洲从此被中东死死拿捏。以前的规则，俄气加中东气双向平衡，欧洲压价，俄罗斯便宜气压着中东不敢涨价，欧洲呢两头通吃，价格供应全主动，中东想挣欧洲的钱必须低头让步。现在的规则，欧洲只能求中东，被漫天要价，俄气没了，欧洲唯一的选择卡塔尔、沙特、阿联酋，中东国家联合抬价，能源价格长期高位，欧洲工业成本暴涨，制造业加速外逃，外交被迫向中东低头，人权口号全放弃。只能说欧洲的同志们，你们的空调费又交不起了。不对，是又涨价了。最刁钻的是中东正在浑水摸鱼上位。36计最狠的一计，隔岸观火，浑水摸鱼。你们对抗，我卖能源；你们制裁，我做中转；你们缺钱，我握着资本。未来10年大国流血，中东发财，欧洲越反俄，
中东越富，欧洲越穷。再看第4重规则，欧洲跟中国的关系，从务实合作到意识形态脱钩，这一段最关键，直接影响未来全球的经济格局。以前的规则，经济优先，合作共赢，中欧投资协定，经贸畅通，产业链互补，欧洲务实，不被意识形态绑架。中国是欧洲最大、最稳定的合作伙伴之一。现在的规则，美国施压，欧洲被迫选边，跟着美国搞科技脱钩，跟着美国搞地缘对抗，跟着美国放弃中国市场，跟着美国毁掉自己的经济未来。欧洲正在舍本逐末。大学讲，德者本也，财者末也，外本内末，争民失夺。欧洲放弃财富根本，追求意识形态末节，结果一定是内部分裂，民生崩溃，竞争力归零。最终的结局呢？欧洲失去中国市场与供应链，中国加速转向全球南方、俄罗斯、中东，全球呢形成2大圈。第一个圈，美国、欧洲意识形态圈；第二个圈，中国、俄罗斯全球南方实体经济圈。欧洲再无左右逢源的资格，他亲手关上了东方的大门。再看第5重规则，欧洲跟第3次世界大战，从防火墙变成了导火索。全网最不敢讲，但今天必须讲透。欧尔班倒台，3战风险指数级上升，欧洲从防火墙变成了导火索。以前的欧洲3战缓冲器，全靠欧尔班这种力量拖延冲突、降温对抗。欧洲不彻底站队，战争难以扩大。俄欧有纽带，有沟通，有退路。而现在的欧洲3战加速器，全面援乌，战争无限升级，彻底断俄，无沟通，无谈判，无退路。欧洲军事化，前线向东无限推移，美国遥控指挥，欧洲冲在最前边。孙子兵法最凶险的一句：怒而挠之，悲而骄之，义而劳之，亲而离之。美国正在用这一计，激怒俄罗斯，骄纵欧洲，劳累欧洲，离间俄欧。最终美国坐收渔利，欧洲变成战场，世界陷入灾难。最残酷的是如果真有3战，它也不会突然爆发，它会一步步滑进去。援助升级，俄军反击，欧洲直接参战，北约卷入，全球冲突。而欧洲就是第一块倒下的多米诺骨牌。最后送你一句贯穿3000年历史的真理：天下大事，分久必合，合久必分。危中有机，机中藏危。欧尔班的倒下不是一个时代的结束，而是全球规则彻底重构的开始。欧洲正在狂奔，世界正在裂变，风险正在靠近，机会正在转移。看山是山，你看到的是新闻；看山不是山，你看到的是分析。看完今天这集你会明白，规则变了，世界变了，你要不要跟着变？我是不爱放大招，大招，下期再见。